今天是7月19日，本来是缅甸英雄的纪念日，但实在没有什么可庆贺的。现在缅甸是一片的死寂，但对军人来讲那是噩耗连连啊。他们的一个大帮凶，原缅甸联邦副总统敏锐将军啊病危了，进入了 ICU 病房。他是即将病死还是被吓死啊，不得而知。他也是军事集团这次政变抱团者之一，为欺骗国际社会，政变后敏锐将军摇身一变成了代总统，出面装模作样任命各级官员及部门，实际是老丹随及明昂莱下面的一条走狗，一条哈巴狗，一条舔狗而已。军人执政的期限啊，又到期了，需要换门面，宣布延期。但这舔狗这次难以继续表演了，到时怎么唱戏也不知道。弄个替身吗？据说有意让前总统吴登盛继续接任啊，好像登盛啊不想趟这个浑水。会不会逼鸭子上架也不好说。另一个恶魔是一直帮助军方违规使用缅甸政府银行，即将被国际社会制裁关闭缅甸国家银行。军人政变之后帮助明昂莱武装逃避国际制裁，通过支持军人进行资金运作，国际社会将追究缅甸中央银行有关负责人的责任，也同时关闭他的资金的运作渠道，这将严重影响军人的生存。虽然他们还能够通过泰国等国家进行地下交易，但这种小偷小摸的行为作用有限。这些银行也因为有国际结算的限制，也不敢明目张胆地帮助军人洗钱。缅甸这盘大棋的控制者绝对是一个高手，先断了军人的赚钱的通道啊，外贸啊，就是妙瓦底这条道，还有木姐这条道，再断了他们矿产的收入墨谷，现在要关闭他的钱袋子，军人的银行，军人的所作所为啊是害人害己，得不偿失。总而言之，军人现在是厄运缠身，倒霉的事儿接踵而来。军人政变支持者认为，人民反抗那是鸡蛋碰石头，军方稳操胜券，连一小部分能说会道、惯于察言观色的和尚们也押宝在军人集团，认为武装到牙齿的上军明昂莱武装战无不胜，紧跟军人的脚步，能够成仙成佛指日可待。军方为了欺骗缅甸民众，绑架宗教，对支持他们的大和尚迎来送往，好不热情。但没想到如今一看，革命军是个铁蛋，而恐怖的军人竟然是个粪球啊，是扶不起来的阿斗，辜负了这些每天为魔头诵经念佛保佑军人长治久安的。没想到的，这些和尚念的原来不是保佑他们的经啊，而是超度经，送他们上路，超度他们赶往地狱。另一则消息，在石该省的萨林基地区的瓦德瓦和尚，在政变之后那是上蹿下跳，帮助军人组建伪军民团，在那一带声名显赫，出尽了风头。军人也把他包装成典范，拍摄了许多的视频进行了宣传，还组织了军官全网考察，对他是赞赏有加。通过这披着袈裟的魔鬼控制着那里的大片土地，百姓也是敢怒不敢言。最近几天革命军对那个地区开展了围剿，许多的伪军及民团放下了武器。披着袈裟的这个瓦德瓦看到了大事不妙，经是不会念几句，36计走为上学的倒是很精通，跑到哪里也不知道。像他这样的投机分子不在少数，他们与缅甸人民为敌，在缅甸这块土地上，他们的嘴脸已被清楚的记得，包括还有一些缅甸的媒体，整天是混淆是非啊，颠倒黑白，为军人歌功颂德，诋毁同盟军、反抗军的名誉。这样的大聪明啊，躲哪里都不好使，一时的投机的行为毁掉了其一生啊。内比都军用机场的被炸，共炸死军人34人，无人机仓库等6座建筑物受损，而许多的媒体都一致的避重就轻，
清瞒不住的消息，去头掐尾，蜻蜓点水，对军人有利的大吹特吹，他们是和军人一个鼻孔出气，又要当婊子，又想立牌坊，还宣传缅北民众房子被炸，使民众痛恨同盟军等谎言。其实在人们的心中啊，很清楚政变军人才是罪魁祸首，是他们的引起了这个政变，引起了整个国家的家破人亡。许多民众啊，也会讲华语的、中文的，但没有文化的有一些人啊，被别有用心的人而利用，从中挑拨离间，造谣生事。特别是军人执政，又可以成为了诈骗的天堂，牛鬼蛇神欢聚一堂，这些人怎么会不遗余力的全力支持军人？黑暗的统治，这些人是最怕见光明的人啊！必须我们民众明辨是非，不要被错误的谎言所影响，造成了错误的判断。当今这个世界，必须让自己保持清醒的头脑，才能抵御各种欺骗与谬论。我们再说一下果敢同盟军在拉叙的战事要点啊。第一个是战况，7月18日至19日，同盟军全面进入了拉叙城区，尤其是在南线和东线取得了明显的突破。19日凌晨，双方在拉叙重新陷入全面的对攻，同盟军加大了对507营的进攻力度，试图尽快拿下这个战略高地。同盟军的211旅进入拉叙医保腹地，在长途汽车站与缅军激战，同盟军兵分两路，一路围困长途汽车站的缅军，一路挺进拉修城区的腹地，抵达40营、959营和552营联合站址外围。缅军在七堡外围水库片区进行反击，试图迟延同盟军挺进七堡腹地。同盟军311旅重新攻占了老象山，加大了对老象山一带的进攻。同盟军611旅在拉修北侧的河北继续向缅军据点发动进攻。我们再总结一下，同盟军已经占据了五堡接近一半的面积，明阿莱武装具有标志性的507营实际已经陷入了重围，这是他们的一个王牌部队。老象山是拉秀城北的最重要的制高点，也是拉秀司令部西侧的重要屏障。有消息说同盟军已经拿下缅军位于拉秀理工大学的据点，但尚未得到证实。未来的展望，我们看一下，同盟军或将集中兵力攻克507营，打开拉修城区的通道，同盟军或将继续进攻老象山，进一步牵制缅军司令部，同盟军或将拿下拉修理工大学的据点，切断拉修北侧的缅军防线。总而言之，拉修的战事正处于焦灼状态，但同盟军整体占据了优势，有望在近期取得重大的进展。这背后的视频就是啊，你看人民国防军 PDF 啊，都是非常年轻的战士啊，这是他们在集训，而且还是女兵啊，你看他们越打人越多呀。后面也是另一个视频，也都是人民国防军，现在参加战斗都是缅甸的未来，这些年轻人去打这些缅甸军人老弱病残，是不是莫大的讽刺啊？因为未来的世界一定是年轻人的，所以明阿莱必败。还是感谢大家长期对我的支持啊，你们的鼓励也是我的动力，我会继续努力。还是希望大家动动小手，点赞、评论、转发，这样能让更多的人关注到缅甸，能去帮助这样多灾多难的国家呀。这集就到这儿，我们下集再见。